燕山山脉从云中来，吐出千年古都恢宏的文明气象。北京城因为一条纵贯南北 7.8 公里的中轴线，成为中国理想都城秩序的杰作。中轴线上以国家礼仪文化为主线串起的15处遗产构成要素，演绎出一部民族传统和城市文明的传奇。有水有山才是诗意的组合。从地安门往南走，是皇家御苑景山，从山脚到山顶，有庄严的殿、闲适的阁、飞动的亭、静心的庙。从山顶上的万春亭往下看，中轴线上的制高点呈现的北京之美尽收眼底。半城宫墙，半城树，一色江山满人间。中轴线上一脉相连，左右对称的各类建筑高低起伏，错落有致。许多挺拔的城楼相互瞭望地矗立在苍穹之下，散发着历史的烽烟，又是那样的安详和稳重。这大概就是北京城独特的壮美秩序。走下景山，迎面便是故宫后门，叫神武门。故宫就称紫禁城，是中轴线上集中体现皇权威仪的最大建筑群。按礼仪等级精心排列组合的宫门、宫楼、宫墙、宫廷、宫院、宫殿，整体庄重而又均衡错落，是那样气势磅礴，又富有节奏和韵律，散发着居中而治、中和的文化理念。故宫南端正中的三大殿，太和殿、中和殿、保和殿，殿殿有和字。中央统辖，正道而行，幸福安康，和谐一家，是历史大事，也是世道人心。坐落在故宫东南侧的太庙，与社稷坛沿中轴线东西对称布局，彰显出左祖右舍的都城建筑规制，也是国家政权样式和民族礼仪文化的均衡表达。江山还是大地和丰收。太庙西边的社稷坛，传达出中国传统文化对国土的认识和崇拜，以及国家政权永固、疆土完整统一、大地五谷丰收的愿望。让我们回到太庙和社稷坛中间的故宫轴线上来。端门是进出宫城的前导性建筑，皇帝进出在这里整顿仪仗，还要擂鼓撞钟。高大端庄的城台和城楼烘托出皇城的威严和神圣。